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子墨。慢性咽炎和感冒时候的咳嗽最大的不同就是持续的时间会很长，大约在3个月以上，而且喉咙里面时常干干痒痒的，声音也比较嘶哑，不敢说太多话，不然嗓子会难受，尤其是早上老是会咳出点白痰。其实慢性咽炎它和我们的这个情绪有很大的关系。当我们生气着急了，或者是有了些小烦恼，肝气会很容易郁结。肝呢是负责输液情绪的，我们咽喉周围就有肝经。当我们肝气郁结，时间久了就会化火，慢慢的烧着我们的这个咽喉部位的津液，变成了痰堵在那里。这个时候比起吃清火滋润的食物，最重要的其实还是疏肝理气，不然你会总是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，你的这个咽炎呢也会反复发作。这个时候也不用慌，可以先加个关注，收藏起来，让子墨来告诉你。以前的古方里面有记载一个菊汤，能够温和的调理你的慢性咽炎，里面有砂糖橘6个，嫩姜1块，少量的甘草和盐。除了能够疏肝理气以外，还能够提振阳气。姜呢可以温阳，呵护我们体内的阳气。姜我一般用的是嫩姜，它更温和一些，没有的话就用生姜。甘草有这个化痰的作用，能够帮助缓解这个咽喉处堵塞的感觉。但是甘草要提前泡半个小时，水不用太多。而盐它可以将这个咽喉处燃烧的这个小火苗拉下来，温暖肾脏。首先将这个砂糖橘洗干净，可以在水里用盐泡5分钟，也有这个消毒的作用。之后将橘皮剥下来，切成小细丝，橘肉掰开备用。嫩姜切成小块，和橘子、橘皮、盐、甘草连着汁一起放进这个榨汁机里面榨成酱。之后将多余的水分过滤到碗里，可以直接喝掉。取一个盘子，将榨成的这个酱小心的压在盘子上，注意要压实一点，薄一点，更容易风干。在干燥通风的地方晾晒3到4天左右，等到汁水挥发，酱汁变成这个饼就可以了。如果天气比较湿润，可以多放几天，或者是用烤箱稍微烘烤一下。准备好的这个橘饼可以在这个日常生活中冲泡热水当茶喝。今天我就讲到这里了，感谢你们的支持。